十九位司马库斯实验分班的学生高歌泰雅族语版耶诞歌曲，为众所瞩目的 PLG 新职篮联盟27号球赛揭开序幕。初登职篮舞台，学生毫不怯场，还会懂得看镜头。但事后学生坦诚，看到眼前坐满观众，其实当下心情紧张的不得了。那你们表演的时候心情怎么样？很紧张。为什么？害羞。我们的圣诞节愿望达成。很兴奋的是，我们跟球员一起牵手进城。有没有那个美梦成真？有。会促成这次机会一圆学生美梦，一切要回到11月初台湾职篮新竹街口工程师篮球队派出队上两位泰雅族球员高国豪跟田浩，前往司马库斯与小小球员切磋球技。高国豪以及田浩也是我们自己打印的小孩，他们跟小朋友相处的过程当中，他们是很融入的，因为这样子也答应了小朋友，希望他们可以在圣诞节的当中有一个愿望，就是让他们能够到球场一起来为他们比赛，为他们加油。哥哥高国豪还有田浩哥哥，我们他给我们这个礼物，什么礼物？那个衣服球员，然后我们还要送他卡片的礼物。事隔一天，学生依旧穿上球衣，脸上藏不住喜悦，而他们也在表演当天送上手写卡片回馈，并感谢球队愿意实践当初承诺，送给司马库斯学生们一份难忘的耶诞礼物。原视新闻记者小麦、徐嘉荣、新竹坚实、竹北采访报道。